炎炎夏日，有不少饮料店的业者都会准备试饮壶，顺便推销新产品。结果呢，有业者最近就在网络上分享说，碰到了一名男子喝完店员准备的试喝饮品，居然呢又主动伸手拿起了试饮壶续杯整罐喝，碰问一出也引发了热议。身材壮硕男子到饮料店点完饮料，接着品尝店员提供的试喝，但一口杯他似乎不过瘾，居然就自己动手又多倒了好几杯，没再客气。发现说可能还不错，还要回来就继续喝，然后直到把整壶试饮壶喝完为止。店家表示，这位客人近期来了三次，头一次就自己伸手拿试饮壶把整壶喝光光，第二次上门时随之位如法炮制，正要拿试饮壶，店员急忙抢回，表示当天没试喝。第三次男子甚至将头伸进店内吹冷气。店员寒暄很热哦，对方居然就直接离开。第一次遇到这种状况，所以他有点害怕，然后等到他离开之后才把试饮壶收走，然后重新洗过以后才敢拿出来用。夏季正是手摇饮的旺季，很多业者为了抢客都会推出新产品试喝，但碰上客人只买两杯却免费喝了一大罐，让人感觉有点贪小便宜。自己拿蛮没有礼貌的，蛮不卫生的，蛮恶心的，比较奇怪吧。要喝都是会直接买一杯来喝。虽然有人批评这样太像 OK 的行为，但多数手摇饮业者都不会当场制止，希望以和为贵。我会让他喝得开心，对，就不会阻止他。我们没有特别限制说客人只能喝几次，对，但就是会有一个量在这边。po 文店家强调，不是怕客人想喝回本，只是自行伸手倒会有食安疑虑，只好将试饮壶的位置从柜台移到果汁机旁，避免再有争议。接着王胜炫台中报道。